银儿，别跑远了。夫人，戚夫人求见。戚夫人，就说我不借。诺。哎，等一下，你下去吧。诺。戚姬拜见大夫人。啊，拜见大夫人。姐姐，这是我特命人加急送来的枣，让你尝个鲜的。啊，进来吧。坐吧。妹妹找我来是有事儿要说吧？啊，事情倒是没有，一是好久没有见到姐姐了，二是妹妹有些心事私底下没有人开解。什么事啊？是这样的，昨日我见着个方士，据说他是挺灵的，他帮我看了，说我住的方位不对，说对我不好，尤其是对我肚子里的孩子更不好。要是我在这里生产，怕是有血光之灾。血光之灾？那可怎么办啊？我听着也挺害怕的，不知道该如何是好。这方士这么说，那有什么解呀？说是有解的，让搬出去。这方士有的时候说话也不一定都准，你这大着肚子折腾来折腾去的，对孩子也不好啊。我觉得也是的，本来一大家子住得好好的，又有姐姐给照应着的，不听她的，不搬了。夫人，这可不行啊，那个方士说了，如果不搬，这万一要出了什么？万一万一的，姐姐都说了不听那个方士的，不搬了。哎，别听我的，这是你自己的事，还是你自己拿主意。哎呦，对呀，人家都说了会有血光之灾的，这搬也不好，不搬也不好，我心里七上八下的，每天吃不下睡不着。姐姐，你说我该怎么办好啊？如果你每天心里这么不安生的话，还不如搬，至少落了个心里踏实。嗯，就听姐姐的，我搬。姐姐，我就先走了，不打扰你了。我送送你啊。姐姐请留步吧，以后我们姐妹就很少见面了。姐姐你要多保重自己的身体。你就别担心我了，还是照顾好你自己的身子吧。戚姬告退。